同学们好，同学们，今天我们一起学写日记。同学们准备好了吗？9月27日，星期日，晴。今天，我突然心血来潮，提议妈妈教我做月饼。我迫不及待地洗完手，就开始做月饼了。妈妈准备好材料，我们便开始了。首先，我们把面粉和菜油搅一搅，拌一拌，然后把面揉软。接着，我们先把馅料都揉成圆球，再把已经做好的黄色的面块也揉成圆球。然后就把面球弄成面片，把弄好的馅料放进面片里，用面片把里面的馅料包住。最后，擦上蛋液和撒上黑芝麻后，把成型的月饼放进烤箱里烤一烤，就大功告成了。做月饼真有趣，在一年一度的中秋节里，吃着独一无二的月饼，真是一种享受。每年的农历8月15是中秋节，祝福中秋佳节快乐，月圆人圆，事事圆满。生活中要善于细心发现。同学们，这句话是告诉我们，生活中有很多事物，只要我们细心观察，就会有发现。这个世界不缺少美，而是缺少发现美的眼睛。今天的课就上到这，谢谢。